大家好，欢迎收看《形影不离》。你见过生长在蓝绿湖水中的森林吗？水面上一根根光秃秃的云杉树干，就像迷失幽灵船上的巨大桅杆，又好像神秘军队蓄势待发的尖锐长矛。这片湖水中的森林被称为沉默森林，也有人说它们是倒立生长的森林，因为看起来水面上的树干光秃秃，可水下的树干却早已节外生枝，显得生机勃勃，异常繁茂。但实际上，这些树已经死亡近100年了，它们也记录下了100年前的一次巨大的灾难。就在辛亥革命爆发的1911年，这里也爆发了一场7.7级的辛亥大地震。地震摧毁了700多座建筑物，造成了452人死亡，同时引发了大规模的山体滑坡，从而在高山之间形成了一座天然大坝。随着时间的推移，雨水雪水逐渐增多，一座天然湖泊就这样形成了。慢慢的，这些曾经英姿挺拔的杉树则被新湖泊给活活淹死了。如今这些杉树依旧屹立挺拔，永垂不朽，那是因为整座湖泊位于海拔2000米之上，湖水温度太低的缘故。即使在夏季，湖水温度最高也不过6摄氏度。至于湖水呈现出独特的蓝绿色，则是源于该地区大量的石灰岩的沉积物。清澈的高山湖泊与高冷的水下森林构成了一幅独特而美丽的画面。一些潜水爱好者纷纷潜入水下，似乎想要找寻到保存在水下那100多年前的陌生景象。经过了1个多世纪的淹没，树木的枝条已被水藻及各种水草包围，水下的树木看起来更像是沉船残骸，而不是古老的森林了。不过确实有些100年前的树叶依旧完好如初。这座长400米、深30米的蓝绿色湖泊名叫凯恩湖，位于哈萨克斯坦阿拉木图市东南129公里，天山山脉北坡被称为天山珍珠的科尔塞湖国家公园内。走在通往凯恩湖的徒步路线上，同时还可以欣赏到萨蒂峡谷、齐利克山谷和凯恩峡谷的全部美景。如今凯恩湖每年都吸引成千上万的游客来欣赏湖中壮观的百年奇迹沉默森林，尤其是在冬季银装素裹之时，更是精彩无限。当整个山谷笼罩在薄雾或白雪中，眼前的景象会变得更加超凡脱俗。湖水冰冻时，人们更热衷于冰下潜水和冰钓鳟鱼。凯恩湖在1年4季会呈现出不同的景色，从而当之无愧地成为哈萨克斯坦最独特的自然地标。虽然还是一个小众旅游目的地，但随着游客的日益增多，很快就会成为一处国际旅游网红景点了。你相信吗？来一次旅行找点姿势，有什么问题请留言或者转发点个赞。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我们形影不离。